弟弟，那你新买的挖土机在哪里？在这里。给爸爸看一下。放在这。它的门在哪里？里面有没有人？有。哦，那给好。我不要给牙。哈，借羊玩一下没关系。不要。为什么？不要。不要呀。哎呀呀，不要。是啊。不要。喜不喜欢？我不喜欢牙就回去了。真的？牙不会闻牙哟。是啊。牙不会。安尼啊？你看。哦，这样啊。走。你看好大的没有？真的啊。小小的门啊，这个是大的门。要。这个也是。也是要。啊，这个也是布布。这样子。这里面有火车布布。哦，排气管要。喜不喜欢？哈，谁买给你的？车子哥。这谁买给你的？啊，爸爸买给我的。真的哦。买给谁的？买给车子哥的。安尼呀。哦，你玩具好多哦。那他们都有位置坐呢哈。有。那爸爸都没位置坐呢，对不对？那还有另外一台货车嘞，刚刚买的啊。忘记了，又找不到了。这个是谁买的？这个是阿嬷。还有一个货车耶。对啊，拖车。拖车是谁买的？拖车在哪里？在你前面啊。我不知道。你看不到了，对不对？啊？这是什么？拖车。这一台，这是不是刚买的？吊车。吊车啦。吊车在哪里？在这里。喜不喜欢？还有这个耶。
说拜拜。拜拜。